哦，难道你说的隔壁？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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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！咦，好恶，想干嘛？想跟你一起吃换换？住在哪的？宝贝，多少？先想做坏坏事， 2019，这怎么念呢？买都把它买下来，去翻译一下。太扯了啦！闷着屁，你是那个吗？吸引器吗？他那个就跟那个什么，我死也要和你死在一起的概念是一样的。那小它是坏坏吸引器，它是零听不懂哦，国小姐的英文。所以他是想要跟你坏坏，所以你是坏坏吸引器，所以他想跟你吃麦当劳只是借口，想和你坏坏是真正想做的事情。哇，难上加难呢！我的天哪！谁在上面啊？哦，没有啦，不是啊，猪是0号，我是1号。所以猪在下面是吗？强人所难，真的耶，你们在逼自己。哇塞，尖端有2队是吗？没错。傻小。全部都在尖端。都在尖端了。对，是的全部。尖头，没这枪，样是尖头啊。没枪，白痴，打不完。猪肉满福宝，糟了，猪肉满福宝好像不错哦。我有没有正常的枪？不完了，他们2队都有倒人。猪肉满福宝是挺香的啊。再救了，漂亮。我只是想爬个屋顶而已，有这么困难吗？不要那么防后。33后吧。